前就看到这个妈妈面，大家都说这一家观光客性质非常大。今天真的是看到这个边边所有观光客，但是我们还是来体验一下。冬阴功的这个汤真的蛮辣的，而且还蛮好吃的，是浓郁的，面真的还蛮 Q 的。那这泰式炸猪肉，哇嘎，可以，觉得还不错。我当然感觉到这个面，这是有豪华版的泡面。台湾的话，我们是用那个什么一豆站，然后煮很多那种菜，然后这个话就是他们的冬阴功汤，加上泡面，还有各种料。反正这一次来曼谷非常多次，第4次还是第5次了，应该是第5次哦。终于来到这个最有名的叫妈妈面，叫 JO Chula。我自己个人觉得体验起来，我觉得非常棒。就是如果大家刚好来的话，在4点半一开门直接到，不然的话你要等超级久。而且整体综合起来，我觉得是非常棒的，我觉得吃起来很舒服，真的是一个名到其实的网红店，赞！米卡萨。现在陈瑞兴餐厅，它是专门吃鸭料理、鸭肠、鸭肝、鸭子类的东西，全部都有。刚刚点的就是鸭肉面啊，里面的是鸡蛋面，然后油葱，整个味道还蛮不错的，清淡，然后还蛮好喝的。然后这家店的话，我看到很多的，不管是本地人或观光客都来吃，所以这家应该是还蛮不错的。然后看它旁边，它是米其林推荐，从19、2021、2022、2023每年都拿米其林奖，所以应该是很棒的。这碗面才80块钱，这个价格非常合理。就发现在 Icon Siam 隔壁，走路大概5分钟的距离，就有一家 36 Lounge， 它在那个 Hilton 的楼上顶楼，你看到整个360度的夜景。我今天我点马泰，晚上的曼谷，早上超热。晚上其实非常凉快的，然后喝个 cocktail， 看一下这个整个夜景，其实还蛮 chill 的。我们现在目前位置在曼谷胜利纪念碑旁边，然后在我身后是最著名的那个船面一条街，非常多船面店家在那边。我总共点了8样小船面。每一个15块，如果你是打大碗的话40块。然后这个味道的话，他们是只要有4种味道：船面味道、冬阴功的味道，然后还有就是一般的这个清汤面，然后还有就是干面。我刚吃这个船面，真的蛮好吃的，它味道蛮香的。我自己觉得吃完这个船面味道还蛮符合我的胃口的，人家是牛肉面。但是里面是放猪肉的牛肉面，然后它猪肝，然后还有一些猪的一些内脏，吃起来还蛮棒的，赞！来曼谷这么多次了，终于来到这个鼎鼎大名的龙泰米粉汤。然后这家为什么有名的原因，是因为这家米粉汤它是一个曼谷最厉害的猪肉面，所以看到有些猪的内脏、猪的碎末，然后还有一些猪肉，还有一些鱼丸汤，我觉得吃起来卖相没那么好看，但是吃起来超好吃。就是我觉得好像蛮有特色的，然后又辣又酸，然后整体综合起来味道还蛮棒的。然后它的猪肉很新鲜。它是 Bangkok 非常多分店的一家按摩店，然后这家的特色是，它结束后它会给你一盘芒果的糯米饭，就等于是让你喝个茶、喝个小甜点。所以大家走路走累的话，可以来 Let's Relax 休息一下。蛮多家分店的，大家可以上网搜寻 Let's Relax。按过这么多家泰国的泰式按摩店，没有一家是可以接招的，所以它让你整个体验是非常完全的。我们今天来到这家店，专门特色就是它的牛肉汤。然后我刚才喝了这个汤，超级鲜甜，不知道它到底卤了什么，味道超棒，停不下来。这个牛筋的话超级嫩，然后这个牛肉我试试看，对，这家肉超嫩，超好吃。它的话，这个的话也像牛肉面的那个汤，然后这个话也像是它熬煮的这个汤更浓厚，很香的这个汤。第一次在曼谷喝到这么好喝的牛肉汤。老板厉害的地方就是把它这个胶质全部炖出来，然后这汤的话，我觉得融合了它所有精华、老卤，然后还有就是它的羊肉精华。今天的话，如果大家来曼谷，只要是来转公车的话，它就公车站就在隔壁了，就是去任何帕塔亚、苏梅岛、什么岛，全都在从这里转车，可以来自己试试看。他们这里的话厉害的就是他们的辣味可以自己选，它这个很厉害的这个炸弹。他们的打抛机是已经卖光了，所以应该是热销馆是吃打抛机。
那它打抛猪这味道也非常棒。我点的是 less spicy， 就是三个辣椒的，有一点点小辣。然后我觉得的话，这个打抛猪的话，味道还是比较好吃一点。牛肉的话一般般，对，建议大家还是以泰式打抛猪的这个饭为主。泰国的这个鹅仔煎跟我们台湾的不太一样，它这种有点是炸的这种饼皮，台湾是那种烩的那种，就是像一般的面浆的那一种面浆，然后他们是炸饼炸的这种样子，然后还有一蛋啊，一些菜啊，像豆芽菜，然后它这鹅啊非常新鲜。